所以我们这部故事主要讲的就是一个孩子怎么样子帮他父母亲呢，在破镜重圆。第一样嘢就惊先咯，咁就但系寻日大家见咗面食咗饭之后定咗好多。点解？因为你到第一日就系、是、啊 ，Richard 哥埋单，争住埋单，我好唔好意思，应该尽到地主之谊啊。自己亦都唔系一个专业嘅演员咯，所以今次真系要学习咯。尽力做到最好啦。啊，最初期导演接触我嘅时候，我记得我第一次回复佢就系，佢话想拍一部咁样嘅戏。我的答案就話：我擔保你呢部戲會有血啊，唔係 ，sorry， 有笑有淚。當時佢講係個題材係講一個老人痴呆嘅角色。我而家77歲啦，好似仲未有老人痴呆，但係咧，我想呢部戲啲老細知道。呢部可能是最后的一部戏都唔顶，系嘛？今次的呢个角色咧就是做警察叔叔嘅，系 sorry 警察哥哥，嗯。咁咧里边有一啲动作的场面啊，非常之期待嘅，所以系咯拍摄的时候再睇下有啲咩突破啦。咁啊，好多谢导演今次俾咗一个叫虎妈的角色我 ，OK 老虎的虎啊 ，OK 咁所以个造型好特别，造型可唔可以讲呢爱啦，俾大家期待啊！唔讲啦，咁我要勤力练习好多其他嘅语文，除咗广东话就系、是、咁。这一次，即便我们的角色，我本身的角色，比较小一些，可是我们竟然有开会，然后讨论剧本、角色怎么样塑造，这是很难得的。我觉得这个团队很用心，所以我自己很期待，而且那个造型我很喜欢。我想，我如果没有成为 DJ 的话，我应该就是那个样子的。其实我的角色呢，就是吴耀汉大哥的朋友，然后我是在巴沙卖菜的一个人，这样子。对对对，然后我就会陪伴他一起，就是聊八卦之类的。那个也是一个惊喜啦，在电影的时候就看到了哈。剧本我睇过很多次，我觉得所有其他的演员，我不在内啊，所有其他演员。他们会很享受拍这部戏，因为你会发觉拍喜剧是很好玩的，你每一天呢的时间过得很快，是很快乐地过的，所以你们不应该收钱。一家亲。